今天来实测一下我们的分贝第2集。现在我们里面放很大的音乐，声音很大声。现在我讲话，我先闭嘴，它的分贝数是这样子哦。好，大概是50分贝左右。那我们进去里面，我们先一镜到底，直接进去里面。你除了打开你的耳朵听，那我们直接看科学数据，看一下是大概差多。打开门，声音就差很多了。现在里面的声音这么大声，有到90这么大，非常大声，所以一直介绍不如一次真实的实测给大家看。